传证人，邀请法官来判决一下。我看一下，我的品质比较大，而且我占了有3%的椅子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是民主的时代，觉得小美输的人举手。这是偏心的意思吗？你看，他说连自己女朋友都举手。女朋友在哪？你觉得她应该走还是留？让她留下来。好，让她留下来。让她留下来。那好了，我成全你们。啊，我成全你们。好了，他成全你们。我成全你们，让你坐到腿上。没有了，不用了。真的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我们顺应民情嘛。啊？是你男朋友下去哦？我以为是他留下来嘞，是叫他下去哦。